有啊，我们有最新的 PF1200。没听过，感觉不好用。哎，等一下，我们这支马力超强的。啊，你们这台风速有每秒50公尺吗？没有可是我们这个最高档每秒可以到75公尺啊！我现在机车超湿的呢，你这台风压有500克吗？我这样才可以快速吹干呢。哈，我们没有因为我们风压最高是1200克啊！是哦，这台电池有10000毫安时吗？我这个吹干要有个5分钟、10分钟呢。这台没有啊。因为我们是24000毫安时的啊，最高续航可到70分钟哦，够用。好 ，OK，走，带我去买。